组队人数最多24名，正好是胜者的名额。张元清听完任务提示音，扫了一眼聚拢在身边的灵境行者们，江精卫、天下归火、阴痴、白虎万岁，总共13人。很显然，这群人留在这里是等待与他组队。其他人呢？张元清随口问道。跟着赵成皇走了。天下归火嘴里叼着草根，斜靠着树干，道：鸡蛋不能放在一个篮子里，你加入队伍后，看到支线任务就明白，队伍越分散越好。说话间，任务提示音再次响起。叮，天下归火邀请你加入队伍。叮，你已完成组队，支线任务刷新。支线任务3：悲壮的山神。任务描述：很久很久以前，一位强大的邪修潜入人类的城市，在那里制造出巨大的灾难。为了遏制灾难的蔓延，围困住强大的邪修，在附近潜修的山神献祭自身，聚拢山川草木之精华，形成一片森林，隔绝了城市与外界的联系，将强大的邪修和他的爪牙全部困在城中。山神的意志化作了猴群，山神的血肉凝成高山，山神的毛发长成茂盛的森林。猴群为了纪念山神，在山顶为他建了一座山神庙，并将山神权杖供奉在庙中。传闻得到山神权杖，便能获得山神的权柄。山中的精灵继承了山神遗志，默默守护着他。无数年来，邪修不断地派出爪牙，寻找着山神庙的位置，企图夺走权杖，离开遗失之城。不久前，一批邪恶之徒来到森林，杀戮猴群和树妖，成为了邪修的爪牙。年轻的勇士们，请帮助山中的精灵，守护好庙中的权杖。任务要求：山神庙每隔一段时间便会开启一次，每次开启时间60分钟。请沿着山道抵达山神庙，守护权杖，不要让任何人进入神庙。备注：通往山顶的道路有3条。多年来，邪修的力量渗透进了森林，与山神之力纠缠抗衡，森林出现了异变。每条山道都蕴含着不同的危险，请注意安全。看完任务介绍，张元清对外层的注意事项有了更深刻的理解。难怪树妖会主动迷惑进入山中的人，猴群会不分青红皂白地攻击灵境行者，他们的任务就是守护山林，一切外来者于他们而言都是敌人。另外，那些不能吃的果子、不能交谈对视的登山客，想来是邪修力量渗透进森林后催化出的东西，这就造成了注意事项上自相矛盾的内容。同时也明白为什么队伍越分散越好，全部集中在一条山道上。先不说人数限制，一旦团灭，手续阵营就彻底 GG 了。司张元清抽了一口凉气，脸色凝重。第2关很危险，非常危险。天下归火笑道：怎么说？张元清目光扫过众人，道：信息给的太详细了，几乎不需要灵境行者去推理和探索，那么这一关的难度就全集中在登山的危险上。诸位，这个副本处处存在圣者级的力量，事先声明，我没有保全大家的把握。天下归火嘴角挑起，看向众人，跟我说的一样吧，这个副本的危机应该都在登山道上。众人表情凝重了几分。人群里的白虎万岁笑道：元始天尊，你偶像包袱太重了，咱们都是经验丰富的灵境行者，知道进副本的危险，也从不认为别人要对我们的生命负责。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，进了杀戮副本，就做好牺牲的准备了。与你组队，主要是降低风险。白虎万岁是一个爽朗的青年，五官中正，不丑不帅，目光有着斥候专属的锐利，整体气质干练彪悍，如同久经沙场的老兵。大部分斥候的气质都偏向军人，每个职业都有专属气质，如火师的暴躁粗鲁，夜游神的邪异尊贵，土怪的憨厚老实。官方的灵境行者微微颔首，认同白虎万岁的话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我还是得对你们的生命负责，当领袖和不当领袖是两回事。张元清吐出一口气，问道：告示牌上的迷宫地图都记下了吗？在场的几位火师摇摇头，其他人则说，每个人都记了一部分区域，能拼凑出完整的地图。那就好，这样就不用我开启超脑模式了。张元清吐出一口气，
事不宜迟，咱们登山吧。他住进富家湾别墅时，就提前带上了蓝色药丸，整整1瓶的蓝色小药丸，一直揣在兜里。唯一被他留在外界的，只有猫王音箱。这件道具过于奇特，在大庭广众之下使用的话，难保不被人记住。传出去，一旦被魔君老情人们知道，便是隐患。虽然在阴阳镇里，他也使用过猫王音箱，但当时五行盟成员只有关雅和女王。关雅不必说，女王距离魔君太遥远，且不会无缘无故泄露她的信息，虽也是隐患，但问题不大。深邃高远的宇宙中，无数星子组成璀璨星河。站在灵境世界之外的众主宰们，此时都在凝视超凡阶段的杀戮副本。他们大多数时候都只关心圣者们的强对抗进展，哪怕是下了重注的恐惧天王和女元帅，也没有过于在意超凡境的行者们。毕竟超凡境等级太低，即使元始天尊这样的天纵之才，通关杀戮副本后，也不过是一个圣者，依旧处在潜龙状态，未曾真正成长。而圣者们更进一步，便是主宰。主宰是任何一个组织的支柱，是封疆大吏，是灵境世界中的大人物。一名高位主宰所能带来的优势是不可估量的，就如能和盟主们同等对话的恐惧天王，就是巅峰级主宰。当然，一般的巅峰主宰并没有和盟主并肩的资格，恐惧是个怪胎，不能以常理度之。但在此时的杀戮副本里，傅青阳有望成为这样的怪胎，因此众大人物格外关注。直到元始天尊喊出官方行者集结，包括女元帅在内，手续和邪恶职业的大佬才把目光投向原始森林，关注超凡小家伙们的近况。确实是个头脑灵活的小家伙，可惜堕落圣杯成了松海分部的战利品。灵能会中部分会会长的破烂兜帽里传来嘶哑低沉的声音，虽然他没有指名道姓，但在场的大佬们都知道说的是谁，就是不知道战力如何。那不断变化性别形态的南派教主发出男变男女的声音，虽然是敌对阵营的天才，但这些站在巅峰的灵境行者对擅长攻略的晚辈有着发自本能的欣赏。恐惧天王眉头一皱，侧目看向灵能会中部分会的会长，道：堕落圣杯就不该存在于世，他剥夺了一个人最基本的自由，是件让人作呕的邪物，我很讨厌他。五行盟这边，红发青年竖眉道：这个天下归火，不但毫无火师的气魄，甚至对火师缺乏集体荣誉感。他若是成为执事，我要先把他送回训练营，进行一段时间的心理治疗，让他找回身为火师的集体荣誉感和自豪感。算了吧，火师里好不容易出一位卧龙。狗长老等人摇摇头。女元帅盯着广袤的原始森林，目光穿透层层屏障，似在凝视着什么，又长又直的眉毛微皱。他见过那枚戒指，在魔君身上见过它。张元清带着五行盟成员深入森林中部不久，便有2道身影自密林中窜出，朝着告示牌追来。为首的是一个少年，眉浓眼亮，虽然模样俊俏，但丝毫没有奶油小生的秀气，反而像头咄咄逼人的小狼狗。小狼狗身后跟着一个胖墩墩的青年。老大，你慢点！小胖子一边喊一边追。作为幻术师，他的速度和体力远不及蛊惑之妖。很快，寇北月停在告示牌旁，一阵顾盼，最后看向地上散落的几粒龙眼大小的红果。附近没有类似的果实，显然是有人刻意遗留的。寇北月想了很久，推理出果子极可能是元始天尊留给他的信息。元始是知道他参加杀戮副本的，虽然大家不能堂而皇之的相认，但元始不会不管他，必定会留下一些明显的提示。进杀戮副本前，小圆耳提面命，三令五申，进了杀戮副本一定要多动脑子，尤其和元始天尊相关。元始天尊一定会留下信息给他。附近没有这种果子，他一定有猫腻。寇北月故作高深地说道。小胖子环顾一圈，审视环境，而后盯着果子看了几秒。他取出一个黑色细藤编织的戒指戴上，走到一棵树边，确认它只是普通的树，而非树妖后，将戒指抵住嘴边，念念有词。几秒后，小胖子沉声道：他告诉我，刚才那批人是吃完果子后进去的。
寇北岳大喜过望，吃了果子就能进去。那赶紧的，咱们把果子分了，这样就不用冒险和 BOSS 战斗，顺利进入第2关。小胖子愣愣地看着他，表情一点点的古怪起来。他拜这家伙当老大，看中的是对方不太聪明的脑子和脸皮薄，要面子，死缠烂打一番后，果然成功成为对方小弟。但小胖子其实心里有数，这个憨憨的家伙多半是活不过杀戮副本的，可能会成为自己历史上寿命最短的老大。尤其是看到新任老大不动脑子的脱离邪恶组织，追击手续职业，他更认定了自己的推测。正常人哪敢做出这种事？他不怕被手续行者轮番侮辱吗？可没想到，手续职业正好离开了，又恰好把用完的果子随手丢弃在一旁。看似鲁莽冲动，不过脑子的行为，竟冥冥中为新任老大化解了危机。莫非他无意中捡到的老大，竟是罕见的强运之人？对啊，他那么愚蠢，若非气运加深，怎么可能活到现在？小胖子沉声道：“老大，你是对的，但我不建议你这么做。你吃了果子，就是手续阵营的人了，手续职业会杀你，那些冷血无情的家伙也会杀你，咱们夹缝中生存，根本活不下去。最好的办法是回归大队伍，一起推 BOSS。”寇北岳听得暗暗皱眉，树王这么强大，还有猴王，推 BOSS 是非常危险的事，趋利避害的道理他是懂的。但这个小胖子分析的没错，而且如果能潜伏在邪恶阵营里，他能更好的收集情报，并在关键时刻配合元始天尊，那就只能冒险了。寇北岳从谏如流，咬牙道：“好，那就回去推 BOSS。”话音落下，两人耳边传来灵境提示音：“叮，树王已身陨，你所在的阵营获得胜利，奖励30点积分，请协助山鬼消灭猴群。”树王身陨了，不用推 BOSS 了。小胖子看着寇北岳，一点点长大了嘴巴。以张元清为首，15名手续职业穿梭在密林间，向着深处进发。夜色已深，层层如盖的树冠挡住了月光，林间漆黑一片。大家在唯一一位夜游神的带领下，缓步前行。森林中部的告示牌上没有禁止使用火焰，我认为可以举火照明。天下归火扬声道。众人没有说话，等待元始天尊的意见。张元清沉吟几秒，道：“可以。外层有外层的支线任务，中层有中层的支线任务。就目前来看，两者是不互通的。中层的核心是阵营对抗，那就不可能出现临时变化阵营的情况，不然就出 bug 了。”吃吃，火狮们迫不及待地高举手臂，让一道道火焰升腾，如同一根根火把，照亮四周，驱散黑暗。众人不自觉地放松了情绪，得到了安全感。行走了约莫15分钟，众人翻过一个山头，前方是一片宽阔的山坳，山间平地，两山间的低处视野开阔，植被稀疏，夜空澄澈，皎洁的月光洒下，荒山野岭，万籁俱寂，有着一股说不出的恐怖。山坳中有一条小径，通往对面山脉的密林，不出意外，这就是支线任务里提及的通往山顶的山道。张元清停下脚步，望向山坳另一边的山峰，道：“那边的山顶应该就是山神庙的位置，大家休息5分钟。”这个时候，关雅凑到张元清身边，笑吟吟道：“什么时候换的阴师？还挺漂亮的，我瞅了她半天，愣是挑不出瑕疵。因为是整容脸啊，哪能和关雅姐这样的天然美女相比？”张元清先夸赞了一句，接着背刺负轻扬，苦恼道：“这是百夫长给我准备的，我也没料到他会送这么一个阴师给我，还说什么以后请你离关雅远点。”关雅借着微弱的火光，仔细审视元始天尊，愕然发现他竟然没有说谎。我真是谢谢他了哦。关雅银牙紧咬，他接着看向人群里不停鞠躬说着哦哈哟的钱野良，道：“这孩子是你捡的？是牡丹仙子捡的，跟我没关系。”张元清忙撇清关系。话音刚落，那边的钱野良就说：“元始天尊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大恩大德永世不忘，我会好好努力，为通关杀戮副本尽一份力，大家多多关照。”关雅笑容明媚：“你戴一下我的防御面具。”“不戴。”“戴一下。”
不待。双引号。5分钟很快过去，众人沿着山势而下，进入山坳，正是踏上那条登山的小径。进入密林时，耳边同时收到任务提示音：叮，您已进入迷宫森林，请注意安全，警惕沿途的危险。官方行者们不由得深吸一口气，绷紧了神经。后方，一位中年男人说道：往前一直走，在见到第一个岔路口时，朝左走。第2个岔路口有3条路，选中间那个。双引号。按照指示，队伍有条不紊地穿行在迷宫森林。这个过程中，张元清尝试灵体出窍，居高临下地俯瞰迷宫森林，但刚上升到树冠位置，便被一堵看不见的墙挡了回来。任务提示：禁止飞行。队伍里的木妖尝试沟通树木，没得到任何回应。迷宫森林只能走出去，限制了一切卡 bug 的机会。在一位同事的提示下，队伍于迷宫里穿行了半小时，直到一名小姑娘汇报完自己记下的路线，喜滋滋道：我们已经走完一半的路程了。话音落下，一股浓雾自密林间涌来，雾气如沙如尘，遮蔽视野，增加难度了。张元清高声道：大家手拉手，放缓前进速度。刚说完，人群里就传来一声尖叫，继而戛然而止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众人大惊，场面一下嘈杂起来。张元清嗅到了血腥味，心里一沉。天下归火举着火把，奔向惨叫传来的方向，以火焰驱散浓雾。定睛一看，脸色顿变。那里倒着一具尸体，头颅和身子分离，鲜血从断口喷涌而出，赫然是刚才说话的小姑娘。她睁大着死寂的双眼，尖叫的表情还凝固在脸上，似乎没明白自己怎么死的。这是一个木妖小姑娘，当场死亡，连激活复苏技能的机会都没有。她是怎么死的？周围的灵境行者也不知道，心底莫名的升起寒意。P.S. 错字先更后改。